欢迎收睇今期嘅生活调查团，我系瑞恩。嗱，有句俗语就话啦，唔时唔食，意思即系话食蔬果咧都要讲究季节嘅。咁而家咧正当系十月嘅时候啦，啱啱好系提子成熟嘅时候。咁我哋亦都有唔少精明嘅街坊朋友啦，都会买翻啲新鲜咧又当做嘅提子翻嚟食。但系呢一食咧就食出咗问题嚟，究竟系点嘅一回事咧？仲要从琴日嘅嗰个电话讲起。是不是生活调查团啊？喂，你好，这里是生活调查团栏目组，请问有没有可以帮到你？我最近买了箱提子回来，我怀疑那些提子被人染了色的。什么话？提子被染色？我洗它的时候，我发现那个水变了紫色，不单止我的手吃下吃下的时候还染色。不是吧，这个提子不单止被染色还会甩色。这位小姐，你可不可以详细讲一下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啊？是这样的，我之前就买了一箱提子回来准备拿来吃的，因为最近提子大红嘛。但是我发现洗提子的时候，它提子身上的那些色会不断地甩在那个水上，有跟着个水就变成紫色了。原来我哋嘅呢一位王小姐喺水果市场购买咗一箱葡萄，翻返到屋企之后用水清洗，佢发现面盆入边嘅水居然变成咗紫色。佢当时见到水被染成咗紫色嘅时候，心入边仲喺度谂呢啲嘅葡萄会唔会染过颜色嘅咧？虽然有疑惑，但王小姐仲系试住咁食咗几粒，正感觉到呢啲嘅葡萄爽甜多汁，应该冇太大嘅问题嘅时候，佢却发现自己攞过嘅葡萄嘅手竟然都染成咗紫色，所以佢越嚟越担心呢啲嘅葡萄系被人工染色噶。提子唔单止被染色，仲甩色。提子唔单止被染，点解会咁噶？其实除了黄小姐，近日已经有不少网友反映，从水果市场买回来的葡萄吃完之后手都会被染成紫色，尤其是一些黑提葡萄。难道这些葡萄被商家或者种植户染过颜色？那这种讲法是不是真的呢？嗱，講起呢個提子啦，我哋真係好中意佢噶。你睇下啦，無論係呢啲新鮮嘅提子啊，亦或係提子乾啦，定係話紅酒啦、提子汁啦，甚至乎係呢個葡萄醋啦，呢啲攞提子整成嘅產品啦，都係深受大家歡迎噶。提子喺我哋生活當中啦，可以話係一個健康嘅代名詞嚟噶。講起葡萄嘅好處，仲真係唔係一兩講。下邊就等我哋一齊嚟盤點一下葡萄嘅幾大功效啦。功效一，預防心腦血管病。葡萄我们讲它一个是可以提高我们体内的高密度脂蛋白它的含量，这高密度脂蛋白呢，它是可以把血液中的多余的一些胆固醇，就比较高的胆固醇，把它转运到肝脏里面去，把它代谢，这样就可以减少胆固醇的含量。功效一，葡萄是强力抗氧化剂。女士喝葡萄酒就那个美容的作用嘛，吃葡萄其实也是这个效果，它是因为里面它含有一些像花青素类的物质，它能够减少体内的一些自由基啊，所以它有抗衰老的作用。除此之外，王老师还对我们讲，葡萄当中的葡萄糖、有机酸、氨基酸、维生素对大脑神经有兴奋作用，经常吃对神经衰弱或者过度疲劳者亦都有好大的益处。嗱，睇到呢度咧，终于都明白啦，点解大家咧都咁中意食呢个提子？嗱，话说翻嚟啦，呢个啱啱好当做嘅提子咧，有冇被染色嘅可能呢？这个王小姐遇到的呢是个案抑或是普遍的情况呢？来，这个时候呢我们听下街坊是怎么说的。不会，这个没有。我吃了这么多年提子，我没见过粒色。这个都没有。可能会咯，即是打色那些咯。即是我看这些新闻好多是那些咯。这个可能是有的，但我们没遇到过。我觉得正常吧。根据这次不完全的统计，70%的人都没有试过甩色的情况，但大多数人都试过吃完葡萄手指有染色的情况。而问到市面上会不会有染色葡萄，不少人就表示葡萄本身就是紫色的，吃起身有颜色很正常。不过仍然有部分居民表示出了担忧，现在染色的食品越来越多，商家为了水果有个好卖相，很有可能添加了一些的染色剂。事实到底是怎样的呢？我们一起来看看下面的实验。好啦，究竟我哋喺市面上買到嘅提子咧，會唔會有染色嘅可能呢？嗱，之前咧我喺市場咧已經買咗4种唔同嘅提子樣品，咁除此之外咧，仲收到咗布里人王小姐咧寄過嚟嘅提子樣品，咁我哋咧就標注為5号啦。
呢一次买到嘅系市面上面最常见嘅四种葡萄，分别系巨峰葡萄、玫瑰香葡萄、拇指葡萄以及加州葡萄。而五号葡萄样品就系黄小姐寄嚟噶。咁究竟呢五种提子样品咧，边一种会有甩色嘅可能呢？嗱，接落嚟嘅时间咧，我就会将呢五个提子样品啦，分别放喺呢五个盒里边，然之后倒啲清水落去浸住，咁答案咧就见分晓噶啦。好啦，事不宜迟，我哋即刻开始进行实验。第一个咧，我哋就会摆喺个盒里边。之后过去啦，咁我哋而家睇下五个提子样品佢哋嘅甩色情况到底系点样嘅？诶，我哋见到啦，五个提子样品啦，其中我呢度见到嘅咧系二号同埋五号嘅提子系有甩色嘅情况嘅。咁我哋见到清水咧系已经慢慢都变成紫色噶啦。咁可能大家咁样咧就睇得唔系好清楚。咁我事先啦已经准备咗五张纸巾噶啦。咁为咗咧就系、是。將紙巾浸落去水裏面，等大家更加清晰咁可以見到。首先我哋先試下第一個。調查員已經將五種嘅樣品都洗咗一次，黃小姐寄嚟嘅呢一份樣品，亦就係我哋嘅五號樣品，真係會有甩色嘅情況出現。你可以見到啦，呢啲水都係紫色噶，而染過呢個水嘅紙巾睇上去就更加明顯啦，成個都呈現粉紫色噶。咁另外我哋都可以見到二號亦都有甩色嘅情況出現，但係顏色比五號嘅稍為要深色一啲。好啦，從呢個實驗結果啦，我哋可以睇得出，我哋買翻嚟嘅提子啦，好有可能就係呢啲會甩色嘅提子啦。咁呢次實驗啦，雖然證明咗提子係有甩色嘅可能，但係可唔可以説明呢啲甩色嘅提子就係被商家用呢啲色素染咗色嘅咧？咁如果係被商家染咗色，呢啲色素對我哋人體又有啲咩傷害呢？我们讲食用色素，它实际分为两类，一类是来自天然的，就是从动物啊、植物啊、微生物里面提取出来的，我们把它叫做天然色素；还有一种是从我们工厂里面生产出来一种化学物质，叫做人工合成的色素。这个色素在我们食品加工业里面是用的比较多的，因为它能够改善食品的颜色，让人从感官上面去喜欢这个食品。但是我们对食品的色素的使用，它是有规定的，最好是不要用这种人工合成的。老师就讲到，食用色素有分为两种噶，天然嘅色素亦就系从动植物上面直接提取噶，对人体一般嚟讲系冇害噶。咁呢啲嘅人工色素又系咪安全噶啦？它会对身体导致一定的危害，特别是对小孩，因为小孩他的肝脏的代谢能力比较差，所以当把这些化学物质吃进去以后，他在我体内存留的时间比较长，所以对小孩的影响非常大。它对大人的话，因为大人他的代谢能力比较强，相对来说他会把它代谢出去，人工合成的色素到到体内去以后，它会产生一些致癌的物质。如果这个提子真的被商家染了色，用的食用色素是天然的色素，那还好一点，因为是安全无害的。万一用的是人工合成色素，哇，这个后果真的不堪设想了。不过这一切还是要建立在这个提子真的被染色的基础上面才行。由于上一个实验当中，我没办法证明这个提子是真的被染色的，所以接下来的时间我想着看看可不可以从这个提子的成本方面着手调查一下，看看有没有染色的可能。其实瑞恩咁谂系冇错噶，只要我哋搞清楚呢个葡萄嘅种植成本同市面食用色素嘅价格，再比较市面上面嘅葡萄售卖嘅价格，就知道有冇葡萄染色嘅可能啦。咁我啱先咧就調查咗一下而家市面上啦呢個提子同埋食用色素嘅價格啦，嗱詳細咧就已經記錄喺呢塊板上面，我哋一齊睇下而家嘅價格係點嘅。咁我哋呢一次係去到唔同嘅水果店，了解葡萄嘅最低价格同最高价格。呢一款玫瑰香葡萄嘅最低价格係1公斤24蚊，而最高嘅价格係1公斤58.6。而另外睇下天然食用色素嘅价格，而呢一种名叫做葡萄皮红色素最低嘅价格呢就係100克80蚊，最高价格係100克100蚊。而人工合成色素嘅最低价格呢係100克70蚊，最高价格係100克50蚊。按照國家標準的規定來計，一個產品它所添加的食用色素是不可以超過它總重量的 0.15%， 也就是說一斤的提子它所添加的食用色素最多是不可以超過0.75克的。只要你在原來的成本上面加多不超過0.8的話，就可以令到這個提子有更好的賣相，從而令到它更容易賣出去。
睇到呢度，有啲朋友就会讲啱，如果染色嘅方式好麻烦，咁啊即系增加咗成本。而根据上一个实验，调查员即系浸泡葡萄，而泡葡萄嘅水亦就变咗色，亦就话如果呢啲嘅葡萄真系被染色，上格嘅染色方法只系将色素从葡萄外表喷上去，并冇我哋想象当中咁复杂。嗱，我哋之前都講咗啦，除咗要參考呢個提子同埋呢個成色素嘅價格之外啦，仲有一個咧就要參考呢個提子本身嘅成本，先至可以落最終嘅結論啦。嗱，關於呢個問題咧，我諗仲要問一下而家種緊呢個提子嘅人先至得。嗱，我哋節目組咧已經聯繫咗一個種植基地噶啦，我哋而家即刻出發。身边呢位咧就呢度种提子嘅负责人啦，先同大家打声招呼先啦。嗨，大家好。哎，你好啊，就是我看你们这里的葡萄真的是又大又漂亮，吃起来应该很甜。那我就想问一下呢，我们在市面上买的葡萄有没有这个染色的可能呢？我觉得是不可能的。虽然这些色素那个成本比较低，但是做起来也挺麻烦的。我觉得这个农场和其他农场都不会做这种亏本的生意。在被问及葡萄会不会有被染色的可能的时候，这位葡萄园的负责人就认为那个是子虚乌有的事。究竟这个葡萄园负责人所说的是真是假呢？我们买到的甩色葡萄是不是真的被染过色的？如果被染色，我们应该怎样分出来呢？你又知不知道哪些个让葡萄酒的方法是错的呢？下次回来我们继续调查。上一节，瑞欣为了调查来到一个葡萄种植园，当调查员问到葡萄园负责人市面葡萄有没有染色可能的时候，他亦就讲了，虽然我们现在看来一蚊鸡并不多，但是相对于种葡萄的农户来讲，确实是增加了很多的成本，而且这个问题相对来讲是比较复杂的，因为从葡萄收成到收购再到批发零售，每一层都有成本，而葡萄买的价格有高有低，所以亦都令到这个问题显得更加复杂。那么也就是说，我们没有办法从这个葡萄的价格来判断商家是不是将葡萄染着色。虽然今次调查结果令到我有少少气馁，不过想起今次调查的整个问题，其实只要这个染葡提子的色素是这个天然的色素，那就没问题了。因为这个葡萄瓶色素本身就是一种天然色素，那我们吃了之后都是安全无害的，只要染这个葡提子色素不是人工合成，那就没问题的了。讲回这个问题，我有计仔了，到底是什么呢？打到回复做的实验就知道了。好了，究竟这些甩色的提子是人工染色还是纯天然的呢？接下来的时间我就会用一个方法就可以知道是什么情况了。这个方法就要用到这个神奇的粉末，就是我手上拎的这樽。瑞恩就说这个神奇的粉末的神奇之处，就是它可以准确分辨葡萄加入是人工色素还是天然色素，而使用的方法也相当简单。只要将粉末加入怀疑有人工色素的水入边，如果水的颜色变蓝，就讲明检测对象是没有添加人工色素的；如果水的颜色只是变深色了，就可以讲明检测对象是有人工色素的。究竟这个粉末有几神奇、几有用呢？接下来的时间我就要证明给大家看。同时我还准备了两樽色素，一个就是人工合成色素，另外一樽就是天然色素。咁呢個天然色素咧，係從純天然嘅提子皮上面咧提取出嚟嘅。另外咧，我哋仲準備咗三盒水，一號嘅水咧，我哋攞嚟作為空白嘅對照。咁二號同埋三號嘅水咧，陣間就會分別加入呢個人工色素啦，同埋呢個天然色素嘅。好啦，我哋而家開始。好啦，首先二號咧，我哋要加入呢個人工合成色素。好啦，我哋而家加入佢。好啦，而家人工合成色素咧已經倒落去二號嘅水裏邊啦。咁我哋而家咧就會將呢個天然嘅色素倒落去三號嘅水裏邊。
好啦，咁我哋兩種色素咧已經倒落去水裏邊噶啦。咁我哋見到啦，原本係冇顏色嘅清水啦，好快就俾呢啲色素染咗顏色。哇！即係好似我哋平時飲嗰啲好深色嘅紅酒，又或者係嗰啲黑加侖汁啊。接落嚟嘅時間啦，我哋就要攞我哋之前準備好嘅紙巾啦，嚟染一染嘅顏色，作為一個對比。啊！真係馬上我哋嘅紙巾啦就變成紫色噶啦，即係好似我哋平時飲嗰啲提子味嘅汽水啊。好啦，我哋染三號嘅水。好啦，咁我哋見到咧，三號嘅紙巾咧，這個顏色咧就自然得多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就要加上呢個神奇嘅粉末啦。首先咧，我哋要加落二號。咁大家見到咧，二號嘅水我加入呢個神奇嘅粉末之後咧，顏色上面咧係冇任何變化嘅。咁大家係咪覺得呢個粉末係冇用嘅呢？接下來我還要將這個神奇的粉末加入三號再來看看。哇，三號的水加入這個神奇的粉末之後，顏色上面即刻有了明顯的變化。我們看到現在顏色是變成這個藍色的，可能大家看得不太清楚，我們依然用我們之前準備的紙巾來染一染色，大家更加清晰可以看到。首先我們拿的就是要染二號的水，我們看到二號這個顏色上面是沒有太大的變化的，我們可以跟我們之前這樣做一個對比。跟著我們就看看三號的顏色，很明顯三號的顏色是變成藍色的。好了，大家看到四張紙巾已經放在 A4 紙上面了，大家可以清晰看到二號前後它是這個顏色深淺的變化，而三號前後它是整個顏色的改變的。咁講明啦，呢個神奇嘅粉末，哇，真係好神奇啊！咁接落嚟嘅時間啦，我哋就可以用呢個粉末咧嚟變一變我哋之前實驗當中嗰兩種甩色嘅菩提子咧，佢到底係純天然咧，抑或係人工染色啦？好啦，咁大家見到我台面上咧已經準備好今次實驗嘅道具噶啦，依然係我哋之前嘅神奇嘅粉末。咁仲有三盒水，一號嘅清水咧就係作為空白對照，而二號同埋三號咧就我哋上一個實驗浸嗰啲甩色嘅菩提子浸出嚟嘅水啦。咁二號咧就係我哋之前自己買翻嚟嘅甩色菩提子，而三號咧就係布料人黃小姐寄過嚟嘅提子樣品浸出嚟嘅清水。好啦，接落嚟嘅時間咧，我哋依然咧要用呢兩張紙巾啦嚟染一染色，作為一個對比。咁我哋見到咧，紙巾好快就變咗呢個紫色啦。三號咧都係有少少呢個淺紫色。嗱，就咁睇呢兩張紙巾嘅顏色啦，佢哋係非常之相似嘅。咁究竟呢個提子咧係純天然嘅色素啊，亦係為人工合成嘅色素咧？嗱，接落嚟嘅時間，我哋就要加入呢個神奇嘅粉末啦。首先，我哋加入二號嘅水裏邊，我哋攪勻佢先。哇！我哋而家見到咧，呢個顏色上面咧，好明顯係發生咗變化，由之前嘅紫色咧，係變咗藍色嘅喎。我哋再攪拌睇下，呢個顏色咧會越嚟越深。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就要加入三號啦。咁三號加咗之後，會唔會都係有變化呢？我哋睇睇下。哇！我哋見到三號呢個水咧加入呢個神奇嘅粉末之後咧，顏色上面即刻就有變化啦，係變咗藍色嘅。咁我哋而家攪拌佢，我哋見到慢慢從紫色咧係變成藍色，顏色上面咧係一定有明顯嘅變化噶。咁為咗俾大家更加清晰咁見到啦，咁我就要用我哋之前準備好嘅紙巾咧再染一染色，然後進行對比。咁首先咧，我哋放入二號嘅水裏邊。大家見到四張紙巾已經放在 A4 紙上面了，大家可以見到無論是二號前後還是三號前後，它都是整個顏色都變化了的。哇，這個神奇的粉末到底是什麼來的呢？相信大家都很好奇，我告訴大家，其實它就是一般普通家庭都會有的簡面來的。可能大家就会想，为什么一包碱面就可以准确检验葡萄天然色素？因为葡萄或者葡萄皮红色素本身富含花青素，它是一种水溶性的色素，可以随着细胞液的酸碱改变颜色。所以当我们在水里面加入碱性的碱面的时候，花青素细胞液的酸碱度发生变化，因此水的颜色就会变淡，从而可以根据颜色的变化做出准确判断。
但係從今次嘅實驗情況嚟睇啦，浸出呢兩盒水嘅兩種提子咧，都係冇呢個人工合成色素嘅。咁點解喺之前浸提子嘅過程當中，佢哋會有甩色嘅情況發生嘅咧？唔通商家同佢哋加嘅係天然色素？这是因为葡萄里面特别像我们讲红色的葡萄、紫色的葡萄，它里面含的花青素是比较多的，而且是种水溶性的花青素，所以我们在浸泡的过程中，它会溶解出来，所以水的颜色就会变了嘛。高老师话，葡萄不可能被染色，因为葡萄本身自带大量的花青素，如果在清洗或者食用嗰阵出现甩色的情况，其实是很正常的，就算在手入边染到一啲嘅色，亦都会慢慢退去，市民不需要过于担心。但調查到呢度咧，我哋就知道呢個提子甩色咧並唔可怕，因為咧只要我哋有簡面嘅話，就可以知道裏邊有冇呢個人工色素啦。嗱，節目一開始嘅時候咧，我哋都講過話呢個提子整嘅產品咧都係深受大家歡迎嘅。咁而家咧正當呢個提子當造嘅時候咧，好多街坊咧都開始自製呢個紅酒啦。咁喺度咧，生活調查團都同大家講下關於自製紅酒嘅一啲誤區啦。在喝了几十年昂贵的葡萄酒之后，勤劳又聪明的中国阿姨们亦都开始琢磨自己酿酒的这回事了。而近来的新闻就屡屡报道自酿葡萄酒引起闹心的事，还真的着实令到大家担心。究竟我们民间流传的自制葡萄酒有什么误区呢？好多人都会购买自己认为好吃的葡萄来酿葡萄酒，例如皮薄肉多的、甜甜地的、酸酸地的，就认为不可以用来酿酒，但是不是正确的呢？我们应该选怎样的葡萄来酿酒啊？现在大家自酿葡萄酒确实比较多，因为大家都意识到了这个葡萄的好处。但是我们选葡萄的时候，首先第一个，这个葡萄不能有损伤，因为有损伤的话就可能会有一些细菌在上面滋生。另外一个呢，我们要选一些皮厚肉紧的葡萄，就这样的话它里面的营养价值相对会比较高一些。有人说葡萄外皮上面有多天然酵母菌，如果酿酒之前清洗，就会将这些酵母菌都洗了洗。但是为了卫生，大部分人都会将买回来的葡萄用水清洗再酿酒，这样做是啱定是不啱的呢？因为在葡萄的表面它还有一些天然的酵母菌，我们酿酒实际上就是利用它本身含有的酵母菌来酿酒。但是现在绝大多数的葡萄都可能会打农药，所以我们讲酿酒之前一定要清洗。清洗的时候我们讲可以放到清水里面加一点面粉啊，因为农药它是酸性的嘛，而这些物它的碱性它可以起个中和的作用。嗱，睇到呢度咧，相信各位咧已经知道点样去拣自制红酒嘅提子啦。咁喺度咧，亦都提醒下各位，自制红酒嘅保存时间咧唔适宜太长，一般嚟讲啦，发酵十日嘅话就可以开始饮噶啦。好啦，节目嘅最后为大家总结一下今期节目嘅内容啦。鉴于比葡萄上色的难度低、成本高、人工比葡萄染色的可能性好低，经调查发现，绝大部分甩色的葡萄都是源自葡萄内的花色素。葡萄表皮被破坏之后，果入面的花色素就会流出，所以给人一种被染色的错觉。辨别葡萄是否被人工染色，在于是否破坏果皮。市民如果不放心的话，可以选择表皮没有破损的葡萄放在水里面。如果出现了颜色，那就即是可能是染过的了。如果没有出现的话，那就是没有染过了。好啦，今期节目嘅时间又到呢度啦。咁如果你想知道更多嘅节目资讯嘅话，可以扫描我哋嘅二维码，然之后关注生活调查团嘅官方微信。我哋咧有更加精彩嘅内容咧系等住你噶。我哋下期同一时间再见啦，拜拜。